大家好，这篇跟各位介绍的是如何下载加法。加法的下载网址可以到这部影片的下方说明栏位直接 copy 就可以了。我们进到下载网页，选择同意并开始安装免费下载，选择储存，选择执行，选择安装，将附加的程式取消打勾，选择下一步，选择关闭。这样子加法就安装完成了，谢谢。